是啊，死了不哏了，我这不要这个题材吗？啊，留上两个，留上两个，你说呢？行，大的再说吧，没事。那不能要母狗，是前提吧？是啊，留俩公的。是啊，我这不，母狗不要，留俩公的，丢了就丢了，长大了那跑哪去了？那让你爬一下，爬爬爬，你这了。你说呢？就留上两只吧。行。哎，浅色的有公的吗？ 那留只浅色，就几个这个老屁股这个，嗯，这是公的，这个这是你的这是，正吃着呢，黄的这个，就是这个，这个是公的，蓝的有一点，是公的，对，是吧？蓝的这不跟蓝的一，长大的这就跟蓝的一样，一模一样，知道吗？那个嘛呢？那个再留个黑的，其他浅色的没公的了吗？那再留条黑的呗。那浅那个最浅那个，我这个不要。 白的那个，白的，我不要那个。那母狗，来，要这个，来这个，这个有点像他爹呢。这个男的长完跟那个黑嘴头，这个长完跟男的一样。嗯。再一会儿我看这个，还行。啊，吃什么吃？还行。那把黑的留一只，行吗？你不是要把那个长毛送走吗？嗯。我估摸着，哎，你留两只。嗯。 有这死了就死了，倒肠子的时候不还留还有一只吗？长大了如果都不死，它乐意跑哪儿跑哪儿去了。你说呢？我无所谓。对，大妞是不？你看这有点要离地，看了吧？对，看了吧？对，这走有点要那肚皮有点要离地，你知道吗？我估计啊，再有一套包。那没问题。你的下个包。没问题，下边的都跑了。现在你看都已经要离地啊。嗯。你给他拽着，他跑我的。 我让他放，我让他放，你那肚子绝不下去。我给你弄。胆小出来，知道吗？还是有点凉，闷肚子。这挺好看的。这长完，大妞儿一身，这个挺好。 跟咱这有点白，咱这有点白，有点白，这个毛有点像袜子。这个不应该不长了。这个他妈还这种，看着我都有点绿。我这个，我这个，我跟咱爹一样换了。
个儿不小，这个儿不小，个儿不小，白的个儿。这纯纯的白的小。这大夹子夹子多，我这刚才是勾那白的，白的我跑了，人家的。你看这差不少呢，看吧。差一圈了。哎呦，尿拉了尿了，拉了尿了，吓的。哎呦，姐姐，姐姐。哎呦呦，这个小公狗又来了，这样多的公狗。这个狗的天性是嘛的，知道吧？这个做不管也得狗的，这窝里拉的什么尿屎的，它都给弄了，它都给处理干净，它都屎都吃了。小狗吃，大狗吃，大狗吃，尿给舔了。我看着里头倍儿干净，没有屎。那天把小狗拿出来，老丁那个班的时候都给拿出来了。拿出来待了一小会儿，那个小白狗就拉了一滩屎，拉了一橛子去了。单就都吃了。我这个光线，我操，也太……这正好有那嘛，有个光啊，正好一会儿都没有了。对。哎呀，弄点水喝。吃早点了。哦，吃早点去喽。还不见我。